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威盛。今天呢，直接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主题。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五件我今年夏天最常穿的裤子。那其实有长裤，然后也有短裤。在长裤的部分，我觉得是非常适合夏天的版型跟材质，因为夏天嘛会比较热一点，所以在裤子的选择上，我可能选择比较薄一点的材质，然后比较宽松一点的版型，这样穿起来呢也不会太热。像我170公分这种身高不高的男生，其实穿长裤对于身材的修饰效果，我个人是会觉得比较好一点。那其实每个人的身形不一样，所以你们也可以找到适合你们大家的方式。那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分享第一件裤子。那第一件呢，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马来西亚的品牌 Good Times 他们今年所推出的一件 Cargo Balloon Pants， 就是这一件。那如果你们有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的话呢，你们应该会发现我非常常穿这件裤子。那事实上呢，我比你们看到的还要常穿这件裤子，因为我几乎是每个礼拜就会穿给它2-3次，因为它的版型跟材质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棒。它的材质是那种抗撕裂布的材质，然后它也比较薄一点。它虽然薄，但是它穿起来呢其实非常的挺。那加上它的版型是做那种 balloon pant， 它会比较宽松一点，所以穿起来呢我觉得非常的适合夏天。它也有一些细节的部分，像是它左右两边的这两个口袋，它是做比较立体一点的感觉，所以整件裤子穿起来它的层次感会是蛮足够的。那如果你们是那种工装或者是 urban outdoor 的一些爱好者的话，这件裤子呢我觉得还蛮适合拿来做这样子的搭配的。那它呢裤子呢又附上这个两条绳子，所以基本上不一定要系皮带，就是你可以利用这个裤子的绳子，然后就是把它绑紧，也是蛮方便的。然后在这边呢又附一张一个挂钩，就是你可以挂一些钥匙啊，或者是一些吊饰等等。这件裤子不论是版型或者是材质，还有它的价钱，我觉得都是非常完美。它的价钱呢其实不到大家所谓的评价，就是它其实要3000多块，但是它的 CP 值是非常的足够。 CP 值呢其实不仅仅就是价格的便宜而已，而是产品的价格跟产品的品质必须要是一个 balance 的一个状况，这样子的东西我才会称它为是 CP 值高的单品，而是不仅仅是单价便宜而已。那像这件裤子，它就是一个你可以从夏天穿到冬天都非常合适的一件裤子。所以第一件 Good Times 的这件 Cargo Pants 分享给你们。那其实大家呢可以去关注一下 Good Times 这个牌子，因为我觉得这个牌子它做的东西其实还蛮好的。那如果大家有在看小屁孩的频道的话呢，它其实是一个小屁孩的朋友他所创立的一个品牌，他的品牌也是做的非常的用心。那在台湾的部分，你们可以在 K Simple 或者是 Use Store 买到他们的单品，这两家都是他们在台湾的正式的经销商。第二件要跟大家分享今年夏天我觉得非常棒的一件裤子呢，就是香港的品牌，这一件 Botanical， 它是一个香港的牌子。那这一件呢我在之前的影片呢应该也是有跟大家分享过，它是属于那种西装裤的材质，但是它的版型就是做的比较宽松一点，而且大家在画面中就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整个垂坠感非常的好。那不要看它就是做这种很软的材质，但它其实在它的剪裁方面呢，这边都是有做两个大折，所以它穿起来它其实只有挺度，那也可以充分的展现这件裤子的垂坠感。那穿起来就是非常的休闲，然后慵懒这样子的风格。那除了这个颜色之外，它也有另外一个灰色的，所以如果大家觉得灰色会比较好搭配的话，也可以做另一个选择。Botanical 这个牌子呢，我觉得它里面有一些单品是比较机能一点，它还有一些衬衫，它是做那种防泼水材质，我觉得看起来是还不错，所以有兴趣的话，我觉得 Botanical 这个牌子大家也是可以 follow 一下，因为它有些单品是真的还蛮好看的。第三件呢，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件黑色的西装裤。看似平凡无奇，对吧？我跟大家讲，最简单的东西要做得好，它的功夫就是越难。这件西装裤呢，它其实是 Innermost 寄给我的礼物。那我收到的时候，我打开，我心里是想说，啊，不就是一件西装裤吗？是能多厉害？然后我穿上之后，发现真的不得了，因为它跟一般的西装裤真的不一样。还有它的剪裁上面，因为它中间做了一个这个中缝线，所以它穿起来呢会有一种垂坠感，然后非常的
挺。然后我蛮喜欢它这个版型的，其实虽然说它官网是说它是做直筒的，但是我觉得它其实这边有微微的，就是比较有一个弧度，所以它穿起来蛮修身的，看起来脚会非常的长。所以如果你追求脚长的话，这一件裤子绝对是非常的棒。这一件裤子呢，因为它这边有做打折，然后我觉得它整个裤头腰身这边的处理非常的细致，所以如果你在找一件可以扎衣服的裤子的话，它绝对是扎衣服的裤子最完美的选择，真的非常的赞。如果你是上班族，你只能穿西装裤上班的话，这一件呢就是展现你个人风格跟细节的地方。第四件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件短裤，那接下来第四跟第五件都会是短裤。那因为我觉得我自己穿短裤不是那么的好看，因为我觉得我的小腿肚呢还蛮粗壮的，所以就觉得有点害羞把小腿肚露出来，所以我基本上在夏天还是会穿长裤。那刚刚介绍那三件长裤都是属于宽松，然后材质也还蛮轻盈的，所以都很适合夏天来穿。那接下来的两件短裤呢，穿起来呢就是更加舒服。好，我讲那么多就是要讲说，我对短裤的要求其实非常的严格，它一定要剪裁好，然后价格合理，然后材质好，我才会入手。接下来的两件短裤就是我精挑细选买的两件短裤。第一件呢就是这个 Unknown Domain 未知领域，型号呢是游侠 P048 的这件短裤。说这一件短裤它到底有特色在哪里？首先呢，它不是一般的短裤就是这样子的设计，就是它在前面这边加了一个类似，如果是上半身的话，就有点像是枪背带那种感觉。所以它加上这个设计呢，就是赋予这件裤子一个机能感。然后它在这边呢，就是有做了两个这种孔，透气孔。那它蓝色跟橘色就是也是有一个撞色。那其实这个小细节我是觉得可有可无啦，因为我比较注重的是还是它的这个整个剪裁，然后跟它的这个设计，我觉得非常的特别，就是你其他短裤找不到。除了蓝色之外呢，我印象中它还有出绿色的，所以这个版型呢就是有两种颜色，我觉得非常的赞。我穿出去就是蛮多人都说，哎，你的短裤蛮好看的，所以推荐给大家，真的值得啊，好像2500吧。那第五件短裤呢，穿在我身上，所以我们现在去把它脱下来。我刚刚把裤子给换了下来。那第五件呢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一件孤僻的短裤。那其实讲到孤僻这个牌子呢，它的评价还蛮两极的，就是如果你是喜欢孤僻的人呢，就是你真的会非常的喜欢这个牌子，它每出什么单品都会入手。但是也有一派人呢，他是觉得说，因为他的整体的特色太强，所以很长就会把它穿成一整套，然后就会产生了所谓孤僻人的概念。其实我们摒除这样子的观念，然后单看他的产品的品质本身，真的是非常的用心在做设计，然后还有他的一些后具啊，或者是他的布料的选择也好，真的都是非常的用心。我觉得是对得起他的价格，就是我会想办法去搭出跟大家不一样的感觉。那我觉得你要搭一整套都是孤僻的话呢，我觉得其实也没有不行，就是我觉得很帅啊，就是很帅，对，没错，个人是觉得蛮帅的，所以穿出你自己喜欢的样子，你不用 care 别人怎么说你，能够带给你自己自信，然后自己觉得帅就好了。好，我们回到裤子本身，刚刚的话你太严肃了，就是在裤子方面呢，它整个剪裁跟它的设计方面，就让它整个呈现一个立体感，就是它的这个口袋的部分，它是做比较立体一点的设计，然后它这边有用一些魔鬼毡的部分，所以你可以这样把它拉开，所以就会整个再变得更宽一点，然后或者是把它贴起来。然后它的整个裤子呢，真的是做了非常多的口袋，我个人是用不到这么多口袋，但是它就是一个设计，就会让它整个看起来比较机能感一点。在布料的部分呢，它是属于这种比较薄一点的这种材质，然后它整个外层就是有那个 Teflon 的那个 coating， 非常的防泼水。在台湾这种常常下雨的天气呢，这个材质真的是赞。那今天推荐的五件裤子呢，除了最后一件孤僻的短裤之外，其他裤子呢现在都还可以买到，所以我会把链接都放在下面。那其实孤僻的东西，它每一次出的，我觉得它的诚意真的都十足，所以就是也
也不差这一件啊，就是之后还会再出嘛，所以就是有的话再买就好了。那就这样吧，大家记得追踪我的 Instagram， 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然后按赞支持影片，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我是威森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哦哦哦，说一下，我身上这件速听呢，它是 Jaxi Level 的，就是它是 Jaxi 他自己出的一个品牌，然后他做的还蛮赞的。